大家好，欢迎来到佛禅。咖啡作为全球最受欢迎的饮品之一，每天有超过22.5亿杯被消耗。尽管咖啡因其提神醒脑的功效而备受青睐，但喝咖啡时也有一些禁忌需要注意。这个影片将为您揭示咖啡不能与哪些食物搭配，以及哪些人群不适合饮用咖啡。此外，我们还将探讨如何在咖啡中加入一种食物，使其抗氧化能力翻倍。如果您觉得本视频还不错，请点击订阅并给佛禅点赞，不要忘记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支持。咖啡的健康益处。咖啡不仅是一种提神饮品，还富含多种抗氧化成分，如绿原酸、咖啡因、咖啡醇和咖啡豆醇。这些成分有助于清除人体内的自由基，增强免疫细胞的抗炎能力。研究表明，适量饮用咖啡可以降低某些癌症、糖尿病、心血管疾病和阿尔茨海默症的风险。咖啡中的绿原酸是一种强效的抗氧化剂，能够帮助减少体内的氧化应激反应，从而降低慢性疾病的风险。此外，咖啡因不仅能够提神醒脑，还能够提高注意力和专注力，帮助人们在工作和学习中保持高效状态。咖啡醇和咖啡豆醇则具有抗炎和抗菌的作用，能够帮助身体抵御外界病原体的侵袭。咖啡与牛奶的完美搭配。丹麦哥本哈根大学的最新研究发现，在咖啡中加入牛奶可以使其抗炎效果翻倍。咖啡中的多酚与牛奶中的蛋白质结合后，免疫细胞的抗炎效率显著提高。此外，牛奶中的钙还可以弥补咖啡因可能导致的钙质流失，降低骨质疏松的风险。多酚是一种广泛存在于植物中的化合物，具有强大的抗氧化和抗炎作用。当多酚与牛奶中的蛋白质结合时，它们能够形成一种复合物，这种复合物能够更有效地抑制炎症反应。研究还发现，这种复合物能够增强免疫细胞的活性，帮助身体更好地应对炎症和感染。此外，牛奶中的钙质能够帮助弥补咖啡因可能导致的钙质流失。咖啡因虽然能够提神醒脑，但长期过量摄入可能会导致钙质流失，增加骨质疏松的风险。在咖啡中加入牛奶，不仅能够提升咖啡的口感，还能够帮助身体补充钙质，降低骨质疏松的风险。喝咖啡的禁忌。4种食物不能与咖啡搭配。尽管咖啡有许多健康益处，但也有一些食物不宜与咖啡同时食用。酒精。咖啡和酒精都具有强烈的兴奋作用，同时饮用可能诱发心脏病。酒精本身已被世界卫生组织列为一级致癌物，与咖啡同饮会加重对身体的伤害。酒精和咖啡因都会刺激中枢神经系统，同时饮用可能会导致心率加快、血压升高，甚至诱发心脏病。此外，酒精和咖啡因都会影响肝脏的代谢功能，同时饮用可能会加重肝脏的负担，增加肝病的风险。柚子。柚子中的呋喃香豆素和柚皮苷会抑制肝脏代谢酶，降低咖啡因的代谢率，可能导致失眠和心悸。此外，柚子还会刺激胃酸分泌，与咖啡同时可能引发肠胃不适。柚子中的呋喃香豆素和柚皮苷会抑制肝脏中的细胞色素 P450 酶系统，这种酶系统负责代谢咖啡因。当咖啡因的代谢被抑制时，它会在体内停留更长时间，导致失眠、心悸等不良反应。此外，柚子还会刺激胃酸分泌，与咖啡同时可能会引发胃酸过多，
导致胃部不适。3、茶、咖啡和茶同时饮用容易导致咖啡因摄入过量，可能引发心慌、失眠等不良反应。长期饮用可能导致神经衰弱。咖啡和茶都含有咖啡因，同时饮用会导致咖啡因摄入过量，咖啡因过量可能会导致心慌、失眠、焦虑等不良反应。长期饮用可能会导致神经衰弱。此外，咖啡和茶中的鞣酸会与铁结合，影响铁的吸收。长期饮用可能会导致缺铁性贫血。4、感冒药。感冒药中的麻黄素类成分与咖啡相互作用，可能加重心悸和失眠症状，不利于身体恢复。感冒药中的麻黄素类成分具有兴奋中枢神经系统的作用，与咖啡因同时摄入可能会加重心悸、失眠等不良反应。此外，咖啡因具有利尿作用，可能会导致身体脱水，不利于感冒的恢复。4、不适合喝咖啡的人群。以下6类人群应尽量避免或减少咖啡的摄入。1、睡眠障碍患者，咖啡因的中枢神经兴奋作用可能加重失眠问题，建议这类人群少喝或不喝咖啡，尤其是在下午或睡前。咖啡因能够刺激中枢神经系统，导致大脑处于兴奋状态，从而影响睡眠质量。对于已经有睡眠障碍的人群来说，咖啡因可能会加重失眠问题，导致睡眠质量进一步下降。2、心律失常人群，部分人对咖啡因敏感，饮用后可能出现心跳加速、心悸等不适症状，应根据自身情况调整咖啡摄入量。咖啡因能够刺激心脏，导致心率加快。对于已经有心律失常的人群来说，咖啡因可能会加重心悸、心跳加速等不适症状，建议这类人群根据自身情况调整咖啡摄入量，避免过量饮用。3、缺铁性贫血患者，咖啡中的多酚和植酸会影响铁的吸收，建议这类人群在饭后1小时再饮用咖啡。咖啡中的多酚和植酸会与铁结合，影响铁的吸收。对于已经有缺铁性贫血的人群来说，咖啡可能会加重贫血症状，建议这类人群在饭后1小时再饮用咖啡，以减少对铁吸收的影响。4、更年期妇女，咖啡因可能增加钙质流失，更年期妇女应减少咖啡摄入，并注意补充钙质。更年期妇女由于雌激素水平下降，骨密度会逐渐降低，容易发生骨质疏松，咖啡因会增加钙质流失，进一步增加骨质疏松的风险。建议更年期妇女减少咖啡摄入，并注意补充钙质，如多食用牛奶、豆制品等富含钙质的食物。5、高血压患者，咖啡因可能导致血压升高，高血压患者应避免饮用咖啡，尤其是合并心血管疾病的患者。咖啡因能够刺激中枢神经系统，导致心率加快、血压升高。对于已经有高血压的人群来说，咖啡因可能会加重高血压症状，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建议高血压患者避免饮用咖啡，尤其是合并心血管疾病的患者。6、孕妇和青少年，孕期饮用咖啡可能增加自然流产风险，建议孕妇控制咖啡因摄入量。青少年正处于发育阶段，咖啡因可能影响神经系统和心血管系统，建议避免饮用。孕妇在孕期饮用咖啡可能会增加自然流产的风险，建议孕妇控制咖啡因摄入量，每天不超过150至300毫克。青少年正处于发育阶段，咖啡因可能会影响神经系统和心血管系统的发育，建议避免饮用咖啡。5、喝咖啡的注意事项。1、
最佳饮用时间。最佳的咖啡饮用时间是早上10点到下午3点。如果您在饮用咖啡后出现失眠、焦虑、胃部不适、心率加快等症状，说明可能超过了耐受量，应适当调整摄入量。咖啡因的半衰期大约为3至4小时，这意味着饮用咖啡后3至4小时内，血液中的咖啡因含量仍然较高，因此建议在早上10点到下午3点之间饮用咖啡，以避免影响晚上的睡眠质量。如果您在饮用咖啡后出现失眠、焦虑、胃部不适、心率加快等症状，说明可能超过了耐受量，应适当调整咖啡摄入量。2、适度加糖。虽然咖啡因是保护肝脏的主要成分，但老年人在喝咖啡时是否加糖也需要谨慎考虑。随着年龄的增长，肝脏的代谢功能逐渐减弱，处理糖分的能力也会下降。如果摄入过多的糖分，可能会增加肝脏的负担，甚至导致脂肪肝等肝脏疾病。因此，老年人在喝咖啡时，应尽量避免过量加糖，或者选择低糖或无糖的咖啡饮品。适量加糖虽然可以提升咖啡的口感，但对于老年人来说，糖的摄入量需要严格控制。过多的糖分不仅会增加肝脏的负担，还可能导致血糖升高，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建议老年人在喝咖啡时，可以选择使用天然甜味剂，如蜂蜜或甜菊糖。这些甜味剂的糖分含量较低，且对血糖的影响较小。3、紧张时不宜喝咖啡。咖啡的作用原理是通过咖啡因与大脑中的神经受体结合，取代导致困倦的物质，从而达到提神醒脑的效果。然而，如果我们在紧张或压力大的时候喝咖啡，可能会适得其反。咖啡因会进一步刺激神经系统，导致精神更加紧张和焦虑，甚至可能引发心悸、手心出汗、耳鸣等不适症状。对于中老年人来说，尤其是心脏功能较弱的人群，紧张时喝咖啡可能会加重心脏负担，导致心率加快、血压升高等问题。因此，建议老年人在情绪紧张或压力较大时，尽量避免饮用咖啡，可以选择一些具有镇静作用的饮品，如洋甘菊茶或薄荷茶，帮助放松身心。4、控制咖啡因摄入量。老年人对咖啡因的代谢能力较弱，过量摄入可能会导致失眠、心悸等不适症状。咖啡因是一种中枢神经系统兴奋剂，能够暂时驱走睡意，提升注意力和专注力。然而，随着年龄的增长，人体的代谢功能逐渐下降，尤其是肝脏对咖啡因的代谢能力减弱，导致咖啡因在体内停留的时间更长，作用也更持久。对于老年人来说，过量摄入咖啡因可能会导致一系列不适症状，如失眠、心悸、焦虑、头痛等。长期过量摄入咖啡因还可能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因此，建议老年人每天咖啡因摄入量不超过200毫克，大约相当于一杯标准美式咖啡的量。如果老年人对咖啡因特别敏感，可以进一步减少摄入量，或者选择在上午饮用咖啡，以避免影响晚上的睡眠质量。5、避免空腹喝咖啡。空腹喝咖啡可能会刺激胃酸分泌，导致胃部不适。咖啡因能够刺激胃黏膜，增加胃酸的分泌，尤其是在空腹状态下，胃酸没有食物中和，可能会对胃黏膜造成刺激，引发胃痛、胃灼热等不适症状。对于老年人来说，胃黏膜的保护功能较弱，空腹喝咖啡可能会加重胃部不适，甚至诱发胃炎或胃溃疡。为了避免空腹喝咖啡对胃部的刺激，
建议老年人在饭后饮用咖啡。饭后喝咖啡不仅能够减少对胃黏膜的刺激，还能够帮助消化，提升餐后的精神状态。此外，老年人可以选择在早餐或午餐后喝咖啡，避免在晚餐后饮用，以免影响晚上的睡眠。6. 注意咖啡的温度。老年人对温度的敏感度较低，饮用过热的咖啡可能会烫伤口腔和食道。随着年龄的增长，人体的感知功能逐渐下降，尤其是对温度的敏感度降低，老年人可能无法准确判断咖啡的温度，导致饮用过热的咖啡，烫伤口腔和食道。过热的咖啡不仅会烫伤口腔和食道，还可能增加患食道癌的风险。因此，建议老年人在饮用咖啡时，先将咖啡冷却至适宜温度，通常建议在60摄氏度以下。如果老年人对温度不太敏感，可以使用温度计测量咖啡的温度，确保咖啡不会过热。此外，老年人可以选择在咖啡中加入少量冷牛奶或冰块，帮助降低咖啡的温度。7. 选择低咖啡因或无咖啡因咖啡。如果老年人对咖啡因较为敏感，可以选择低咖啡因或无咖啡因的咖啡，既能享受咖啡的风味，又能避免咖啡因带来的不适。低咖啡因或无咖啡因咖啡是通过特殊工艺去除或减少咖啡中的咖啡因含量。通常咖啡因含量低于普通咖啡的97%以上。对于老年人来说，低咖啡因或无咖啡因咖啡是一个理想的选择，尤其是那些对咖啡因敏感或患有心血管疾病的人群。低咖啡因或无咖啡因咖啡不仅能够提供与普通咖啡相似的风味，还能够避免咖啡因带来的不适症状，如失眠、心悸、焦虑等。此外，低咖啡因或无咖啡因咖啡对胃部的刺激也较小，适合胃部较为敏感的老年人饮用。尽管咖啡对健康有许多益处，但每个人的身体状况不同，饮用时需根据自身情况调整。6. 老年人喝咖啡的好处。1. 老年人喝咖啡预防可以老年痴呆。研究发现，坚持喝咖啡的老年人都比不喝咖啡的同龄人在身体方面更有活力，并且这些喝咖啡的老年人认知力衰退也相对较小。研究者认为，在全世界消费最多的咖啡、水和茶3种饮料中，咖啡具有激活认知力的作用。此外，咖啡还可增强血液的抗氧化能力，并提供保护作用，以防止自由基对神经系统的破坏。老年人每天喝3杯，可以增强记忆力，减少患老年痴呆症的风险。2. 老年人喝咖啡可以延年益寿。研究发现，相比那些不喝咖啡的同龄人，喝咖啡的老年人，不管喝的咖啡中含不含咖啡因，死亡率都要更低一些。研究人员发现，咖啡和死亡率降低之间的关联随着咖啡饮用量的增加而加强。相比于不饮用咖啡的人，那些每天饮用3杯以上咖啡的人，死亡率大约降低10%。饮用咖啡的老年人死于心脏病、呼吸疾病、中风、外伤、意外事故、糖尿病和传染病的几率较低。3. 老年人喝咖啡可以防胆结石。胆结石主要是由胆固醇形成的块状结晶，高脂肪食物可能引起胆结石。研究认为，咖啡因能防止胆固醇形成结晶，通过增加人体热量消耗的方式减少脂肪的储存，减少胆囊在胆结石形成之前对流体的吸收，增加流经胆囊的胆汁量。每天喝2到3杯咖啡的男性，得胆结石的几率低于40%。4.
老年人喝咖啡可以放松心情。咖啡之所以受到欢迎，是因为它能提神醒脑。咖啡中的咖啡因刺激人的中枢神经，使得头脑较为清醒，思考能力充沛，注意力集中，从而提高工作效率。实验表明，一般人一天吸收300毫克约3杯煮泡咖啡的咖啡，对一个人的情绪会带来良好的影响。老年人适当的喝咖啡可以预防心情郁闷。5. 老年人喝咖啡可以预防肾癌。咖啡中富含抗氧化物质，可能会帮助肾脏细胞免受损害。此外，咖啡的某些成分能增强人体对胰岛素的敏感性，改进肾功能，久而久之可能就会对肾癌产生一定预防作用。研究发现，每天喝3杯以上咖啡的人与平均每天喝咖啡不足1杯的人也不喝茶相比，患肾癌的风险要低 16%。 6. 老年人喝咖啡可以降血糖。咖啡会对高血糖患者产生一定的作用，使其胰腺分泌出一定量的胰岛素。胰岛素对控制血糖水平很有帮助。虽然咖啡具体是如何产生作用的我们还不清楚，但科学研究已经表明，咖啡中含有黄烷醇，这对人的血液循环系统有一定的益处，并能提高胰岛素的灵敏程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希望能为您带来启发。如果您觉得这个影片对您有所帮助，欢迎点赞、分享，让更多的人受益。别忘了订阅佛禅，获取更多关于健康养生的知识。感谢您的支持，期待与您再次相遇。